我接下来哦，我想要跟各位分享的一个基本的功能，基本的表格的计算功能。因为有时候呢，当我们今天制作好这个表格的时候，我们可能会去把一个数值算出来。所以假设我今天我这边有一个表格嘛，这一个表格，然后接下来我在右边新增加一个栏，所以插入右方栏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个整个表格的那个长宽来去做调整？好，例如说好了，我现在选到这两栏，那这一栏我设定多少呢？就是那个宽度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会有那个版面的配置，然后接下来可以在这边看到宽度是10公分，假设我们设成，例如说8公分好了，那这一栏呢，这一栏，右边这一栏，好，假设我们设定成2公分，就是我可以去设定那个栏宽，然后假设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输入一些数值，假设这输入100，然后这个输入200。这个输入300，接下来呢，按 Tab 键，我是不是就会增加了一列？好，我想这都是一个简单表格应用。我现在要教你，重点是要教你计算，计算在 Word 里面也可以做计算哦。所以怎么算？所以在这个地方，它跟美观是无关的，它跟版面配置是有关系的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可以插入一个公式。你看到这边全部都帮你写好了。通常我们在 Word 里面会做的计算很简单，就是加，除了加还是加，就是只要会加总。你看等于 SUM，可是重点我想要跟你分享这边。Above 就是上面，有时候你可能会加左边，就是 left，好，没有右边，也不会有把合计放在上面，很少人这样做嘛，好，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在这个地方直接点公式，它就可以去做加总了。但是我要特别强调讲一下。假设你今天刻意把这个数值，例如说，我把这个300改成400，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数值不会改变？这个数值呢？这个数值你要重新透过这个表格工具里面版面配置公式，然后重新去做一遍，它才会改。它毕竟不是计算的软体，它只是方便我们在这个地方做一个计算。好，这提供给你们参考。它有提供在 Word 里面，它有提供简单计算。我也不是要花很多时间告诉你，就是当我们今天去制作一个表格，你们一定也会有用到那个小计的功能，可是这个时候你就不用再到什么 Excel 里面来去把这数值什么复制贴过去到 Excel，然后去算加总嘛，或者是拿出计算机来算，不需要了，直接用我的。然后再一次强调，刚刚在这边 sum SUM 你本来就会，above 就是在什么什么之前，就是在这一格之前的所有数值，你可不可以把 above 换成什么？这是 A1、B1、C1、D1，你就输入 D1 到 D3，可不可以变成 above？above 变成 D1 到 D3，可以的。只是我觉得你不用知道太多啦，你就用预设那个加总，我觉得就可以。因为通常我们加总只会放在这边。好，就是表格的小计，就请你们自己动手做一下。